你怎么知道我跟他之间出事了？我自然知道，因为赵盘的身家履历就是我查出来的呀。哎呀，他真的好可怜啊！好好的一个官府千金，怎么就一朝沦落做了官妓呢？还不是因为他爹，定边军都巡检使赵谦，10几年前在国朝议和时擅自出兵救了百姓，被言官弹劾治了重罪，祸及妻女。可上述的那位言官是谁呢？咱爹，当时的中书舍人萧清言。赵谦爱民如子，文武双全，是个好官，死在流放路上，实在太冤。可是这也不能怪萧相公，毕竟当年是赵谦抗旨在先，险些坏了议和大计。萧相公一律弹劾，也是尽忠职守。只是可惜了我的大哥了，未来岳丈死在自己亲爹手上，隔着血海深仇，这情势还怎么结？打我干什么？你松开，我再告诉你点好玩的。知道那份吏部关于赵谦的公文是谁安排到你桌上的吗？不是我，咱爹。你查过他？当老子的为儿子奔波几百里，那是理所应当。可是做儿子要是为女人也这样，当老子的就一定要去查，不然的话，这老子就是一个糊涂蛋。他对我有救命之恩。听我这个当爹的一句劝，像这样的贱籍女子，虽然已经从了良，但是对你也绝非良配。顾皇上，知道你现在的样子多狼狈吗？你怎么那么傻？你以为他会让你娶赵盼儿？他以前不会，以后也绝不会。在他眼里，无论是你是我，还是他自己的亲事，都不过是争权夺利的工具。他怎么可能允许你娶一个商妇，一个和他有血仇的前任官妓？不许你这么说他。好，不说他，那就继续说咱爹吧。我只是把查到的事情告诉了他。如果他真心想成全你，只会把这件事情的痕迹抹得一干二净，不让你知道，不让你为难。可是他不，他只是装作什么都没发生，不动声色的把那份公文塞到你面前。像你这种假正经的人，怎么会还有脸面对赵盼儿呢？我就快要成精了。啊！我要娶的，就是跟我一起从钱塘来东京的赵盼儿。不行，我记得他是刚刚脱妓的歌妓，他怎么能配得上你？怎么配啊？奸臣之子，配脱妓歌妓，天作之合。千帆，我不是一时一吻情迷，可能在你这里，你只认为她是一介低贱的商女，不过在我心里，她是举世无双的珍宝，是我这10几年暗无天日的生活里，我唯一看到的希望，看到的光明。所以，我请你高抬贵手，不要再用你那些明招暗计去破坏我。好，都有了你，一切都有了你，好吧？所以你肯定会离开他，肯定会伤心。在你软弱、后悔、难过的时候，他这个慈父，再不时的在你面前出现一下，安慰两声，你就会像溺水的人抓着一根浮木一般，再也离不开他了。你会成为他最得力的儿子，不再抗拒他，帮他把当朝首辅的位置坐得稳稳。哼，这就是咱爹心机深重、
算无一策。你为什么要跟我说这些？因为我嫉妒，因为我恨你。明明我才姓萧，我才是他的嫡长子，可是在他眼里，只有你才配得上做他的儿子。我就是要理解你们的父子情，怎么样？你以为他有心、有感情吗？不，他什么都可以利用，什么都可以算计。未来岳丈死在自己亲爹手上，隔着血海深仇，这亲事还怎么结？你怎么那么傻？你以为他会让你娶赵盼儿？他以前不会，以后也绝不会。你以为他有心、有感情吗？不，他什么都可以利用，什么都可以算计。刚才我又做噩梦了，你是不是又遇到了危险？千万要逢凶化吉啊！我还等着跟你商量新酒楼的名字呢。佛祖保佑，三清保佑，土地老爷保佑，爹娘，你们在天之灵也一定要保佑他平安归来。如何？不是太好啊。怎么样了？怎么样了？莫慌，大夫说了，旧伤未愈，血脉纷乱所致，需金针拔出淤血才能清醒。那寺中事务呢？是啊，对啊，事务怎么办呢？安静。以前雷司公也经常不在司中，司中事务还不是我们各司其职。各位，我们都是司尊一手提拔起来的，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的道理，大家都明白。司尊现在胜券正隆，又无性命之忧，只不过晚几日醒来而已。让我们保密，保密便是了。各司其职，不就成了？难不成还真想体会活阎罗索命的滋味吗？是。去吧。司尊啊，司尊，快些醒来吧。景德元年，宁边军将校康明，获罪者自督巡监使赵谦，行者以下10余人，皆处流刑。我问你啊，你当时是怎么知道那剑上是有毒没毒的？从小跟军医学，因为我爹在宁边军做督巡监使，每一次带军出征回来，都是我跟我娘帮的。陈连，陈连，哎，疼！马上备马，去立。是。宁边督巡监使，邓州人。景德元年出镇东光县，两方合议，诏令各臣闭门不出，前有违，太监弹指。便曰：有北人劫掠县外乡民，不得忍，乃出。
后长15流3000里，及其曹氏兵女1人，莫冠为奴。所以那日在茶铺，我说是黄承思，你突然之间对我的态度就变了。就是因为你们黄承思的人抓走了我的爹，才变成了你们人人都瞧不起的贱籍歌妓。莫为官奴之前，我坐过牢，给不少人上过药。后来到了月营做了歌妓，就更少不了挨打受伤了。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没事儿，那个钱我已经送到了，而且那儿一切都好。对了，头，反正你最近这段时间也要去接待北使，不需要我跟着。那个大理寺那儿不是有个案子需要咱们出京去核查吗？我想去，我现在就能动身。此案在陈留，至少也得等1个月。我不管，只要能离京，怎么都行。盼儿，你吓死我了！我听到动静还以为家里闹贼了。不至于，家里才放了500罐，我这刚熬了一锅酸梅姜，准备放井水里浸浸。毕竟咱们这望月楼得买，明天茶坊的生意还得做，不是？我来吧，你都累了一天了。别送了，回去吧。不行，我得看着你进屋我才放心。你也别老是自己跑，3天5天报个平安就行。那这样吧，以后我说平安的话，挂到红花在外头；如果我想你，挂到黄花。好。史段，赵娘子一直在墙那儿找东西，也不知道找什么。知道了。盼儿，你是在找那朵黄花吗？我不是不想见你，只是不知道怎么面对你。我真的好想再看你一眼，哪怕就一眼，哪怕只是一个背影，哪怕你骂我，你恨我。不行，我要见你，现在就要。
盼儿一早就去店里了，你把他屋子收拾收拾，把窗户打开，透个气儿啊。好嘞，咱们也得快点过去了。好。怎么样了啊？能去的地方都去了。问了皇城司的人，他们说他不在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回来。三娘、招娣，连累你们了。可是我这次还想相信千帆一回。我觉得他不是那样的人。我也相信他，他可是皇城司使，肯定是被官家派去做什么重要的事情了。你也别跟我说什么拖累的话。我当初跳河的时候，身上一个蹦子都没有，就只剩下一身衣服。后来茶坊啊、钱啊，都是我们慢慢努力挣的。那既然是挣来的钱，就有来有去嘛。赔光了，大不了从头再来。没错。这点钱我都不心疼，盼儿姐心疼什么呀？谢谢。那我明天就让望月楼的老板再宽限我们几日。我去给你做点吃的啊。我帮你忙。走。呀，你可算回来了！我一接到密信就马上赶过来了。头怎么样？小吗？金针一直在拔血，但是还没醒。大夫说旧伤叠新伤，情况比预想的还差。怎么会这样啊？好，先出去吧，没事。萧史向金刃来过几次，昨儿硬是要把头挪走。我不明白其中的关系，但是我记得头跟萧家结过怨。所以我就借着头之前的吩咐，宁死不从。你跟头最好，现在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又不是大夫，我知道怎么办。哎，对了，这件事儿你有没有告诉盼儿姐？谁？就是头未过门的娘子赵盼儿。司尊还要娶娘子啊？哎呀，别废话。啊，赵姑娘前些时日确实来找过司尊，很着急的样子。我已经差人告知了。头回京之后，赵姑娘也来过几次，但是雷都知让我们对史尊受伤的事保密，所以我让守门的给拦了。真是个榆木脑袋。这样啊，你赶紧让之前盯着茶坊的那队人过来见我，另外再找个人回我家去问我娘最近这段时间有没有见过盼儿姐。好。哎，这是什么呀？银刀。大夫说金针放血太慢，银刀或许有奇效。但是司尊已经失血颇多，下官不敢担这个干系。再这么昏迷下去，人都没了。出了什么干系我担着。放。请回避。你知道，我之前做过歌妓，
小时候，着实吃过不少苦。其实舞跳得好，并非是件好事。对于我们这些县级的人而言，以色示人的才艺越多，才越可悲。你喜欢跳舞，宋姐姐日后就常带你去法子里看就好。那里的人不会看不起咱们。她就是尹章的姐姐。她带我去瓦子的时候，那儿总是笑声不断，有糖吃，有歌听，又暖和，又快活。也只有那儿，我才不会挨月英的管教妈妈打，才会开开心心的看姐姐们在上头唱歌跳舞。虽然当歌妓那10年是我最不堪回首的往事，但是瓦子对我而言仍然是一段美好的回忆。桃，大夫，这淤血不是已经放出去吗？人怎么还不醒啊？淤血是放出来了，可师尊昏迷太久了，就像一个溺了水的人，就是把水全都控出来，一时半会儿也不会醒来。醒醒了，桃儿！马二姐那边出事了，桃儿！马二姐出事了，桃儿，你快点醒醒啊！大夫，大夫，你快过来看看，大夫！二姐被骗了，尹长姐那儿也出事了，这。头儿，你可算醒了，头儿。怎么样了？总之，昨晚林府闹得很大。沈文卓虽然丢光了脸，但是他却一口咬定是他酒后失德，所以才错认了林三思的侍女。我不想知道别人怎么样，我就想知道盼儿怎么样。他为什么会被池畔带走？又为什么会起冲突？为什么会见了血？
那你既然这么关心他，干嘛不自己去问他？头儿，咱们现在就可以去找他。我现在是不敢见他。发生什么事儿了？我跟他应该是不会真情。我要不然带3位娘子去尝尝东京城的小吃。王承思的人，喂，大白天这么快干嘛？这名字谁的呀？你没说啊，头，搞什么鬼？头儿，赵娘子他们在前面。快去，问问他为什么会跟池畔在一起，是不是受到什么胁迫了？头儿，真的不见胖儿姐啊？快去！是。谁在那儿喧哗呀？好久不见，胖儿姐。这不是池衙内吗？胖儿姐，你之前跟他不是有过节吗？怎么现在这会儿跟他走到一块儿了？你根本就不认识池衙内。嗨，这全东京的人谁不认识池衙内啊？胖儿姐，我刚回东京，才知道这个望月楼和茶坊的事儿。你还好吧？招弟儿呢？怎么没看见他呀？你是自己想问，还是替别人问的？这我当然替自己问的。你没事就行，胖儿姐。那个还有啊，这个池衙内可不是什么好人，你千万离他远点。要有什么事儿，你赶紧叫人通知我。我呸！你小子算哪路神仙啊？本衙内怎么就不是好人啊？你哪点像好人？我哪不像好人？既然断了前程，我跟谁在一起，都跟别人没有半点关系。没错。昨夜倾盆大雨，今朝艳阳四射，我和盼儿一见如故。刚在永安楼把酒言欢，促膝长谈，尹张三娘他们都是见证。高娘子，是不是累了？旁边这个绸缎铺也是我开的，我们进去坐坐。真是个没用的男人。池衙内，一会儿啊，你准备个火盆，让盼儿跨一跨，去去霉气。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，听见了吗？你别说。不好意思啊，那个今天打烊了，实在不好意思啊。不好意思，今天打烊了，实在不好意思啊。你也赶紧走吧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快！头，现在该怎么办呀？回去吧，可以了。哎，我知道他没事，我就放心了。快走。走，走。你放心，我一定查得明明白白的。你别急，你刚醒，身子还虚着呢，你可千万不能再有什么事儿了。我去给你倒杯水啊。帕儿姐，
你是不是心里很难受？难受你哭出声来。这杀千刀的顾千帆，还真是个火焰落。他只是想要盼儿的命啊！没关系，看我的。盼儿姐，你知道今天我有多高兴吗？我跟顾千帆那小子作对10多年了，那还是头一回赢得这么痛快。他居然躲在车里面，连个声都不敢出，就跟个鹌鹑一样。哎，我做了一个慎重的决定，为了能让他继续这么糟心，要不然索性你就跟我好了算了。以后每天我们花前月下，恩爱，气死他，好不好？你看他都能打我了，没事了，我还记错了。袁师傅，中间这块以后就叫千山阁，专供散客；左边这块呢，一元阁。慢点啊，全都是雅间。右边的瓦子呢，专供杂耍娱乐，就叫万水阁。好，哎，二姐，慢点。哇，你们眼睛都瞎了！这么大的灰，不让给盼儿姐扇点啊！哎，刚才我去土地庙求了个签儿。说咱们这儿重新开业之后，肯定客似云来。哎呦，听着我就高兴。嘿嘿嘿，马儿都画好了，你就让他们干呗。这里这么脏，你亲自盯着多累呀！哎，你这个东京营造行头是怎么当的呀？工地上的事儿你不亲自盯着，非得出岔子不可。我既然当了你这个永安楼的掌柜，就要对得起你花出去的钱。袁师傅，那板子再往后撤点。好。是。但是你说的都对，你们都好好干啊！那你估计得还有多少天能完成啊？最起码得10天吧。三娘忙着在跟你那帮厨子打擂台，个个都不是省油的灯，估计且得折腾。厨子？行了，你们别跟我说什么女人不能当大厨，咱们手艺上见真章。不服的呢，就跟我比一比；服气的呢，就站到这边来。每个人煎一道鸡子，让我尝尝味道。我满意了呢，才可以留下来；不满意，就请另谋高就。对了，留下来的人工钱可以加2成。赶紧走啊！走！日后听平儿长辈吩咐。以后不是你那帮厨子，是咱们的厨子。衙内啊，你这风月场上的做派能不能稍微收一收？
尹章还在想着怎么让雅间更雅，你这3、5不时来这么一出，文人墨客可不都避之不及啊！潘二姐说的，我一定改。各位，敝店修整后重新开业，正所谓迎门飞九韵，旧展会新风。还望列位贤达御旨亲临。论猪鼻子插葱装大象，那全东京城谁比得了本衙内呀？袁师傅，我说对不对？对对对，衙内，您说什么便是什么。谢谢啊。嘿嘿。哎，潘二姐，哎，潘二姐，你别走，我还没说完呢。我要去后厨找三娘，那可都是油烟。你确定要跟着？我做了一件事儿，包你喜欢。哎，我给你看个东西啊，哎，看。我帮你把王永那孙子狠揍了一顿，还把他讹你那300块头金都给你讨回来了，拿着吧。这钱我不要。为什么呀？按契约，我们违约，他们就应该扣这300块，不是我的钱，我1分都不要。你还给他们吧。哦。不过你帮我揍他们一顿，我很是感激。真的啊？哎，那你请我喝酒啊？啊不，我要吃你做的果子。你们茶坊的果子，我到现在还没尝过几个。果子是三娘做的，我不会。那你就给我点个茶，我想看你弄那个茶百戏。衙内啊，你能不能别突然对我这么亲近啊？毕竟3天之前，你还是我全东京最痛恨的人之一。哦。那天我看你被顾千帆伤得那么深，你才变着法的想让你高兴呢。那谁年轻的时候没爱上过1、2个混账啊？哼，你是小娘子嘛，应该多孝才美。谢谢啊，等忙完了给你点茶喝。哎，一言为定啊。一言为定。对了，采买的事儿你还得多盯着点儿，然后酒楼行会那边也得麻烦你多去拜拜码头，毕竟咱们这是脚店，还要去正店买酒。没问题，我一定把最好最贵的酒都给你弄来。不是要最贵的酒，是要最合适永安楼的酒。没问题，永安楼的事儿呢，我全听你的。那天你跟我说的话，让我终身难忘。我们要做一个全东京前所未有的酒楼。为了你这句话，我一定会好好努力的。怎么了？没见你这么正经过啊，有些不习惯。原来他喜欢本衙内很正经的样子啊！哎，完了，这以后怎么办呀？还怎么跟他说话呀？哇，这里实在是太漂亮了！宋姐姐，你今日请我们过来，可是以后让我们在这里献艺，我们一定捧场。不止如此，我想和大家签一个契约，以后大家在这里表演，除了有按市价的酬金之外，还可以按卖酒的1成提取花红。还可以提取花红？真的吗？真的吗？谢谢宋姐姐，谢谢宋娘子。各位都是这儿的老人，以后永安楼还需多多仰仗各位。有劳了。听4掌柜吩咐。多谢多谢。你要嫁人了，恭喜你。没什么好恭喜的，因为我要嫁的还是欧阳旭。欧阳旭从西京回来了，他讨了齐中城的欢心，升了官，又拿住了我的私隐做把柄，所以我爹就决定让我再嫁的。你爹怎么能这样啊？这可是你的终身大事啊，怎么能随意被人拿捏？欧阳旭现在就是一条冷静的毒蛇，他既然已经报复了我，也一定会找上你。赵娘子，你一定要小心。打扰了。门都关着呢。欧阳关在不在我就打道回府，我就看看。不用看，我就看看，我真的我就看看。你看这不在这儿呢吗？骗我！他说你不在家啊。下去吧。杜轩何必跟个下人一般见识呢？你什么时候回京的？怎么都不告诉我呀？
官家召见得急，又刚复新职，还没时间前去拜会，杜兄还请多多包涵。哦，对了，还要多谢杜兄在我离京时对家仆的照顾。我回来一看，刘叔的腿已经好的差不多。我替你照顾房宅老仆，是因为把你当朋友。你呢？啊，你回京不告诉我，升官不告诉我，现在连在不在家都不说实话。杜兄是来兴师问罪的吗？倒也不是兴师问罪，我就是听说你又要跟那高小娘子成亲，你不信你跟我说说高小娘子派人到西京对你多加折磨吗？这哪是结亲啊，这是结仇啊！你要三思呀。只怕杜兄担心的不是我，而是孙三娘吧。虽然我刚回东京不久，可这些消息呢，我也都听了不少。咱不妨打开天窗说亮话，也无非是怕我跟高家联姻之后，再会对赵盼儿他们怀恨报复。其实大可不必。这一趟西京之行，我已经看淡了很多前世。从今往后，我只想关心功名利禄。至于前尘旧事，就让他们散了吧。此话当真呢？杜兄，请看，这是我在寻访报一仙师时跌下山崖所受的伤。当时是人间五月，可终南山上却是白雪皑。人生的际遇，有时候就是这么奇妙。也许等杜兄跟我有了相同的经历之后，便会知我所言是真是假。那就好，保重啊。真这么说的？真的啊，我亲耳听到的，我觉得还是挺真心的。欧阳旭的真心值100钱吗？他当初不还是信誓旦旦的跟盼儿姐许下3世之约？多谢杜夫子替我们打探此事。欧阳旭既然这么说了，管他是真心还是假意，起码他表明了一个态度，就是暂时不想和我们交恶。有道理。欧阳旭刚回京，还要忙着娶高慧，这档口呢，他要是闹出什么事儿，就是给他自己添麻烦。要真是这样，倒也是件好事儿。咱们还得忙酒楼的事儿，谁有空搭理他呀？哦，对了，欧阳旭好像还不知道你跟顾皇城的事儿，我没告诉他，想让他心里多个忌惮。喝茶。喝茶。咱们还有茶铺的事要忙，那我们先告辞了。三娘，走，哎，你们先去，我收完衣服就来。哎，我帮你收衣服。哎呀，别碰女人的衣服。我，你呀，别以为多吃了几日的猪肝，你的鸡翅眼啊，就什么都能看明白。以后你在盼儿面前少提顾千帆，知道吗？我忘了，还是你想的周到。我一想到这个就来气。盼儿这么好的一个娘子，姻缘愿你，怎么就这么坎坷？要说那欧阳旭伤她有10分，这顾千帆伤她就得有18分。你们这些男人没个好东西。我是好东西啊！啊，不是我不是东西。哎，你。我刚才把你脚踩疼了吗？不疼。哦，对了，我刚才看你那个弦儿绒花又掉了，你把这个缝上吧，省得再去做了。你怎么有这个？那回在拌这面的时候，不是差点摔倒吗？你扶我来着，我就看你那花掉了，我就又给你做了一个啊，一直在身上搁着呢。你一直放在身上啊？
来，坐着。杜长风，我直说了啊，我看上你了。啊？我这人性子急，说话呢也不喜欢藏着掖着，也不爱害臊。我看你啊，跟在我身边磨了几十日，也不敢直说，我就怕你这脑子不清楚，不明白。我索性啊，就直接问了。现在我看上你了，你想不想跟我好？想。你想跟我怎么个好法？就是两个人一块过日子那种好。那你得想清楚了。要是这种好法，你就得明媒正娶。我这个连孩子都10几岁了的杀猪婆，否则我恕不奉陪。你懂不懂？懂。那你认认真真想清楚啊！我30了，没休过，还有个孩子，脾气也不大好。但我可不希望你是因为光棍的时间久了，想随便找个人跟你凑合过日子。还有啊，我是个厨娘，是个商妇。你们读书人不是最在意这个了吗？你要是娶了我，你怕不怕别人说闲话？不怕。你当时给我扔河里，我都没怕。难道我还能怕你在永安楼干活啊？商妇怎么了？那我还是个没有正直的官呢，啊！然后我还胆小怕事，我遇见事我还哆嗦，我还什么？说。可气。我命硬，我不怕。哎呀，那就好，那就好，吓死我！我就图你人美心善，也知道心疼人。行了行了，你都说了自己那么多不是，那你跟我说说，我为什么要嫁给你啊？我嫁给你有什么好处？你不用照顾公婆。为什么？我父母走得早。哦。不打紧的，不打紧的。然后我也不会存私房钱，我这种性格也不会在外边沾花惹草的。哦，最关键的是，你不是成亲的时候想要带凤冠披霞帔吗？你嫁给我就行了。8品以上的官员成亲的时候新娘子是按郡县品级穿戴的。想想，你可真是想得挺明白的。我就是茶壶里边装元宵，肚里都有数，就是说不出来。还是三娘好，你给我一梳理，我就都明白了。然后我本来还琢磨着怎么跟你开口呢，没想到还是你主动，你先说了。三娘，真好啊，真好。我什么时候可以让媒人去提亲啊？那你等我先忙完永安楼的事儿吧。到时候东京街市肯定是一片血雨腥风的。反正我把你这块弄明白了，就没有什么杂事分心了。哎呀，你不着急，我着急呀，三娘。三娘。哎呦，我手重了，真不好意思。没事，我手太重。哎呦，你往这边来一点，你往这边来。你别踩我裙子，我没踩。哎呦，你干什么呢？我爱戴呢，我爱戴呢，我爱戴就。我也是在帮他找爱戴呢，怎么就找不着啊？你行，你不是说还有急事吗？你着急走吗？对，我先去。不是那边，路在这边。招弟儿，你帮忙送一下杜夫子啊，在巷口给他找个马车。三娘姐，豆沙炊饼，封口费。行，快走。那边，这边。哎呀，就是那边。加油，对，下边。我。哎呀。
主人，怎么了？我在东乡打坐。您知道我是练过先田功的，结果入境了之后，就听到外头树上有动静，该不会是高家又要对您？不是高家，是皇城司。皇城司。皇城司顾千帆担心我对付他的宝贝赵盼儿，所以派了人来监视我。有什么奇怪的？反正他们只会待在院子的外围，不会闯进屋里来。好在官人不再和赵盼儿打交道，这皇城司，咱们还是离远点好。谁说的？顾千帆和赵盼儿，我一个也不会放过。可是恁今天还对杜官人说，虚虚实实，兵家之道罢了。如今，我连我自己的话都不敢信了。谁要是都信了，那只能是命不好。你怎么来了？是顾千帆让你来的。他没脸见盼儿姐，又担心盼儿姐，所以自己不敢来，就派你来当二包山。我走了这么久，你还好吗？我好不好关你什么事？那天你娘的事儿是我错了，我也出了京之后才想明白，每个人的前尘往事有所不同，我不该拿我的喜好去要求你，对不住。你别，我就是个小丫头片子，我可受不住您陈大都头行此番大礼。招娣，其实我走的这些天，每天都在想你，你就不能好好跟我说话吗？不能，我跟着我们家盼儿姐，你跟着你顾头，咱们俩水火不容。那他俩是他俩，咱俩是咱俩。何况我们顾头也想盼儿姐来着，只不过前段时间因为北地使臣的事儿，他受了重伤，刚醒来没多久，今天还在吐血呢，所以实在没办法过来。反正啊，那个赤牙那不是什么好人，你们千万得小心点。再不是好人，也比你们顾头强。我只知道，他是个临阵脱逃，连句话都没有留下的人，害得盼儿姐还得给人家跪下来，求人家借钱，才度过了这个坎儿。跪下，这中间肯定出了什么岔子。前阵子我们头还让我帮他卖了2束庄子去筹钱，怎么会故意不给盼儿姐呢？何况我们头也不是故意不见盼儿姐的，只不过这个事情事关北地使臣的国家大事，这朝廷下了封口令，不允许我们往外说。还有，我们头现在病得厉害，天天都在喝药。喝药很了不起吗？盼儿姐也喝药，她每天都得喝蝉蜕汤才能睡得着觉。什么想来不能来呢？她要是真有心，就托你给盼儿姐带句话，说她很忙，说她不方便，这很难吗？反正说破了天，她顾千帆也是个不敢露脸的孬种。不是，其实昨天晚上我们头偷偷来见盼儿姐了。昨天是真的。还有啊，欧阳旭的事儿你不用担心，自打欧阳旭进京以来，我们头就已经派人盯着了，他要敢为难你们，不会有他好果子吃的。还有，这个是我自己亲手做的，你拿着吧。叹什么气呀？嫁过去当官人的娘子，不也挺好的吗？是挺好的，可我就怕万一他也跟顾千帆沈如……不用顾忌，以后在我面前沈无灼的名字，你随便提。他在我的眼里，就跟这根树枝一样，没什么区别。那天之后，
他没再找过你啊？有窃节书在手里，他敢。那天素娘来找我的时候，也和我说了不少的新闻呢。现在到处都在传他跟林三思的侍女不清不楚，被我给发现了。结果我一气之下就拿琵琶砸断了他的手指。他的手指真的断了？断了，不过不是我弄断的，而是林三思。码头的事儿，我出了好大的风头，人人都在夸我有风骨。林三思不敢对付我，就只能对付沈如琢了。我现在算是明白了，男人啊，不过就是个乐子，没事的时候解解闷，逗逗乐，可别想着什么天长地久。所以三娘姐啊，你要是喜欢杜夫子的话，你想嫁就嫁呗，大不了以后烦了再跟他和离也行啊。反正他长得也不赖，也不吃亏啊。他长得不赖吗？哎呀，谁说我喜欢他了？难不成是我喜欢他呀？哎，尹章，怎么你这次出去了那么一回，我就觉得你变得……看破红尘，愤世嫉俗了。如今我也是个有风骨的女子，要是没点魏晋风范的话，还怎么叫人幸福啊？行了，我也得去琢磨几道新的菜式了。哎，那几道菜的名字，你帮我起啊。放心吧，晚金西域、悲风气月，这些名字你现在要多少有多少。陈莲真这么说，我一个字儿都没有改。我之前就觉得这个事儿有点古怪，而且陈莲绝对不会在这种事情上骗我。可能真的是因为北地之城的事儿，所以黄承思才对你守口如瓶，不告诉你任何他的消息。可那天他就在车里，他为什么不肯下车见我？